大家平安。即马有一台驶位景美公车，内底原底有坐36个人，所以原底有36个人坐内底哦。到马明潭的时阵，有8个人落车，有8个人落车，搁有12个人上车。请问，即个时阵公车内底有几个人？甲生活中真有相关的题目要安怎来算因为原底有36个人，到马明潭有8个人落车，所以人数是减还是加？减嘛，有8个人落车，公车内底人减8个人，所以我就安尼写36减8，先到遮我先来问大家，36减8是偌济？安怎算呢？就安尼，36减8，对号坐这是减，开始这是6减8，6减8安怎算啊？算袂出来要安怎？这个时阵，因为这边的3是10个位，10个位，所以这个时阵，甲遮少一个，1个位，所以少一个互正边，才剩2嘛，少互伊了后，这边我小可画一下甲刷到较正边。少一个10个位，互伊了后，才就摕到10个，变做是16个。原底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为遮少一个了后，加10个出来。为10个位少一个，互伊，所以就加10个出来。所以这个时阵才有16个，减8，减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剩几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所以这是8。倒边10个位的，就是2嘛，所以安尼算出来就是28。所以原底有36个人，有8个人落车，这个时阵车顶剩28个人。毋过这个时阵，阁有12个人上车，有人上车嘛，所以公车内底人会变较多嘛，所以28，因变较多，所以是加12。咱来开始28加12。咱先为1个位开始算，8加2，10嘛，10。毋过10我袂安尼写，因为这个10倒边这个1的部分，伊是
10个位啊，所以伊遐写咧倒边，吼，所以8加2加起来了后会10，我是安尼写，10迄1写咧倒边，互10个位，啊0共款写伫1个位，吼，即个时阵10个位就是1加2加1，好，所以加起来40，吼，所以即个时阵公车内底有40个人，敢有算出来？